有啥事儿？那是坦克吗？千山八百，美国鬼子的坦克。快点！这谁啊？这不捣乱的吗？肯定是小鹿捣的蛋，在哪儿呢？不是让他看着的吗？你快点吧，憋死了！尿都憋没了。什么情况？美国鬼子坦克，方位、数量啊，10点钟方向，数量没说。准备战斗！分发装备，拿着。来，你真的看到坦克了？美国的。好多。来，来拿着。督察导员，站出来！是男人的都站出来！郑导员，郑导员，梅子他们还没回来。一人一支枪，多拿子弹，没有枪的拿手榴弹。啊！拿枪！老白，怎么不说？你跟车走，没有人压阵不行。原路返回，速度要快，我们顶不了多久。我不能走。少废话，罗立新，快！不，自己烧子弹。所有人听着，能动弹的跟我走，到前面拐弯那个地方，把敌人堵住。防空团的都上车！防空团的都上车！快点！1班、2班负责公路，是其余的人警戒侧翼。恭喜！
部队是个炉子，你这浑身上下100多斤，甭管什么废铜烂铁，扔进去滚一圈再出来，那就得是块钢。 离那挡着，什么都看不清楚，不知道谁打谁，现在连个动静都没了。应该是打完了，也不知道谁赢了，地形不明，看不见，听不着。我要是敌人的话，就躲在林子后头，把公路封锁得死死，谁过去谁死。迎风山这个位置卡得太要命了，硬冲太危险，我建议绕过去。咱们已经绕了1宿的路了，再绕的话，恐怕会被堵在口袋里。50米原地警戒，其他所有人等候命令。高进、李长河，跟我走。是是。班长，这敌人咋绕到咱们后头来了？咋回事啊？小心没大错，一会儿万一打起来，跟紧了我。看着阵仗，这次敌人怕是不好砍。3排打佯攻，走正面，沿着路切过去。我带1排的2个班。我们从东面那条水沟底部摸过去，然后绕到树丛后面，重机枪留下支援3排，把全连的波巴沙调给我，让2排守住路口，做全连的预备队。机炮排负责指挥所有的重机枪和迫击炮，对3排进行火力支援。重机枪可以先打一练，进行一次火力侦察，然后补兵再上去。尿不失去突然性。20分钟后，3排会沿着公路两侧向树丛方向运动。如果敌人不开火，迫击炮和机枪就都不开火。等敌人开火之后，机炮排负责敲掉敌人的机枪。就这么办，马上出发。
小心点啊！慢点。来往这儿走。小心点。认识啊？谁？啊，算是吧。老兵，从四川过来的。平西人，警察系的。他其实可以不用来的。他不会这么想。他想回部队，想跟自己的连队死在一起。他应该在真正的战斗中，像个英雄一样牺牲。有区别吗？至少他会快乐些吧。在战场上，你没有权利选择生死，但至少我们可以选择死的方式吧。你以为我们是为了什么而战斗的？都长得跟花骨朵似的。
5、6、7、8、9、10、11、12。队长，我怎么办？身上有伤吗？能走吗？那就跟着我走。站，向看齐，敬礼。怎么了？排长有点不对劲儿啊！从出发到现在，快2个点了，一句话没说过，口令也不下。带好队伍，注意隐蔽。是。走，快走，快走！隐蔽。你就跟着我，我走你就走，我停你就停，我蹲下你就蹲下。会用吗？老婆，有，给我把把拨杀。是。找好了，后半击就能射击。记住了，我朝哪儿射击，你就朝哪儿射击。我要不开枪，你也不许开枪。明白？明白。越怕鬼，越撞鬼。前面是个火车站，不小啊。红梅这是日本人修的，有几个大老美，2塔楼一边一个，一挺机枪。天桥上还有俩，地面上估计还有一个。地儿挺大，我估计屋里边还有人。走。至少1个班，1天点3点举枪，他们应该刚刚占领这里不久，兵力应该不多。大不大？天快黑了。Hey! Who's there? Join back, is that you? Help me. Ah.
明天早上6点半，有列满载的军列从这里通过，所以他们才会守在这儿。是24步兵师的特遣队，这列军列就是给他们送给养。特遣队是个啥编制？一个团还是一个营？他们将近有800人。加强营？他们的长官叫布莱尔，军衔是中校。虽然只有800人，但实际配备了12辆坦克、8辆装甲车、4门自行火炮，还有18辆卡车。文工团白天遇到的，应该是他们的一个小分队。他们的任务是啥？沿公路快速推进，占领汉江以南所有的主要道路，封锁汉江主要渡口，建立防御工事。这是要包饺子？这并不是美军的惯用战术，应该是针对咱们专门制定的新策略。咱是以营连为单位，向敌后纵深进行穿插迂回。老美喜欢维持战线平整。现在这个特遣队应该是带轮子的运动战，就是这个概念，以装甲化、机械化的小股部队单点突进，在我们的后方进行大纵深的穿插和迂回，破坏我们的撤离行军序列，在交通要道建立起坚固的支撑点，破坏我们的作战秩序以及建制完整，迟滞我们的行动速度，为主力部队的战略展开和歼灭行动提供条件。也就是说，咱现在就是人家罐头里的肉。你那还有水吗？有哪有？你们带吃的了吗？我不饿。哦，是这样是吧？咱们在这儿就是浑身使不上劲儿。亮子，哎，有。给他们弄点吃的。是。你什么意见？你左倾，你冒进！我告诉你，你别给我乱扣帽子！我没给你乱扣帽子。我们现在最紧要的是找一条最安全的撤离路线。这列专列是干什么用的？它是给敌人输送补给用的。我不管它是干什么用的，从这儿到南最少还有130里地。这是特遣队。对，就是这种特遣队，它不止一个。这些特遣队太扎手了。我告诉你，只要他们建立起补给线，他们就能建立起阵地。到时候咱走不了不说，只怕一个团、一个师，甚至一个军都会被跟着困在里头。看啥呀？找我说点啥？我支持指导员，我们只是一个连队。我们看到的只是整个战场上的一根头发，战略问题不是我们应该考虑的。我们现在首先要考虑的是全连的安全。我们接到的任务是撤离。二排长，你也说两句。干。2票对2票，老规矩，党支部会议表决。李排长，一班长、3班长也在呢，连长和指导员叫开会，党支部会议。好。为什么不干？炸翻他们一列火车，就算只能拖半天也划算。退1万步讲，牺牲了那么多人，这个仇不能不报。别说了，举手表决吧。
小何，你的思想汇报啊，还得抓紧写。饿不？我现在不想说话。1年半以前，在南宁，一排长那个时候看我的眼神啊，和你今天差不多。说起来，我现在倒是挺理解他的。大苗不像我，他喜欢音乐，他平时自己会写谱子，配和弦。我离开文工团之前，他已经递交了转业申请。他想调到地方乐团工作，那才是适合他的地方。我要是不走的话，他的申请估计会批下来。可我这一走，文工团没了主官，他就赶鸭子上架了。你在自责？有时候你真的很难知道自己做的选择到底对不对，或者说，你觉得对的，未必就是对；你觉得不对的，也未必就真不对。那你为什么离开文工团？行，不想说就别说啊。每个人都有选择的权利。选择有吗？要是有选择的话，大苗就不会来这里，很多人就不用死在这儿了。你知道吗？我今天一直在想，为什么死的不是我？你这么难为自己，什么都改变不了，蠢不蠢啊？蠢，当然蠢。要是不蠢的话，也不至于。算了，不说了，什么都改变不了。我觉得三妹有点不对劲。正常，谁还没个七情六欲？我有点担心啊。别瞎操心了，人家党龄比咱俩加起来都长。他一向冷静，今天的事情刺激到他了。要是全连都在咱们眼皮子底下牺牲了，我估摸咱也疯。风归风，事归事，一码归一码罢。人不是木头，那些丫头，风一吹都能渗出水来的。我都恨得牙根痒痒，何况三姑娘呢？那你就跟着她一起疯。我没有疯，我只是有些麻木。痛到极致，就是麻木。我知道你埋怨我没有支持你，其实我知道这么干不好，风险也很大。可我就是想干，我想把他们一个一个脑浆子都干出来。我憋了一肚子的火，不知道该向谁发。我想打人，我想骂人，我想杀人。情绪就是这样，该宣泄的时候就要宣泄，憋得久了，好人也会被憋出毛病。有时候啊，疯一疯，吼一吼，没什么坏处。我只是想疯一疯，不是真的疯了。在这个时候，不太适合做出决定。我做的是我自己的决定。换了以前，我一句话都不会多说。可现在不同了。从我决定回来的时候，我就知道，
我的命和你们的命拴在一起了，可他们的命都没了。所以你得坚强起来。你要恢复冷静。你经历了那么多事情，走那么远的路，你比我更记得回家的路。回不去了，再也回不去了。我到现在为止才开始有一点理解，为什么你们所有人都把这支队伍当回不去了，再也回不去了。他们都回不去了。我从未如此喜悦，沉浸于甜蜜的安宁。飞蛾在黑暗中起舞，却又翩然扑向光明。我从未如此彷徨，徘徊于忐忑的爱情。黄鹂在树梢头歌唱，期待着雄鹰的聆听。我愿栖息在你宽阔的羽翼下，回味岁月的宁静。我愿投身在你熊熊的烈焰里，融化酷寒的坚冰。跨越生死的记忆，只留下你的姓名。穿越战火的足迹，请带上我，携手前行。大苗说，文工团里很多人都知道他喜欢老白，小黄鹂不会隐藏，从来不会。老白子知道吗？这首诗是他写了用来表白的，信写好了，他把它放在口袋里，应该是在等适当的时候，偷偷地塞给他的教导员。所以就折成了纸鹤。这不是纸鹤，是鸿雁。来，亮子给你的，他也给你了。怎么样？不错。你不尝尝吗？不错。嗯。三姑娘，时间差不多了。昨天
太累了。很舒服。走吧，正队出发。他们加岗了，公路上有新兵，机枪点、暗哨，还有铁壳子，弦都绷着呢，估计不干一家伙咱过不去。美军还是南军？美军。铁盒咋不动呢？美军专列被炸，应该是没油了。公路巡查很紧，火力搭配很密集，白天肯定是过不去了。要想穿越公路，只能等晚上了。美军的速度很快，后续部队正在昼夜跟进。昨天碰见的只是一个特遣队，现在在这个区域活动的，很有可能是整个第24步兵师。明天南军也会跟上来，他们有足够的兵力，把这里像篦子一样搜一个遍，连老鼠都逃不掉。要等到晚上，我们得在这儿整整待一个下午，太危险了。越靠近交通线越危险，越靠近难走的山区越安全。只要穿越这条公路，我们就离江边不到60里地，一个晚上就都能查。我们在美国人的鼻子底下，很容易被闻见味儿。现在，我们需要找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到落脚点。等到天黑，再返回来。往东南方向走10几里路，有一个老地方可以再用一下。那个地方敌人也知道，知道不代表进得去。4个轮子在那儿不灵光，得靠2条腿走过去。
村子里有人。连长，我带些人下去看一下情况。100负责警戒，要200去。3万堵朝鲜语，执行命令。去。是。解除警戒。是。사지 마요， 사지 마요。 걱정 마세요, 어머니. 집에 아무도 없어요. 남인 갔어요. 아들도 갔어요. 他说啥呢？他说他家里没有男人了，他男人走了，去军队了，他儿子也走了，也去军队了。村子里已经没有男人了。 갔어요. 괜찮아요. 일어나세요, 어머니. 저희는 아무도 데려가지 않을 거예요. 걱정 마세요. 없어요. 우리 상과 김씨는 들릴 수 있어요. 그러나 거기는 없어요. 자녀한 사람이 없어요. 걱정 마세요.哎，这样太危险了，他们见过我们。如果美军搜索这个区域，他们会暴露我们的行踪。好好干你的活，用心点。真笨！你用力的时候，胳膊要放松。劈柴劈柴是劈成块儿，不是砸成沫子。差不多得了。 我是战车兵，又没学过砍柴。说的挺简单的。来，你来。你呀，就是思想改造不彻底。放着，我来。来，给我挑块大的。挑块大的是吧？我给你挑块大的。嗯。起开！ 同志们，加把劲啊！哎，高处一共布置了4个暗哨，小心点啊！算上木头一共5个。但咱半夜就撤了，用不着这么密实吧？密实点好。走的夜路多，越来越怕鬼。老美脑子活，打起仗来可比鬼子机灵多了，稍微有个空就能钻过来。人家火力又猛，枪一响，炮弹就能飞过来。咱也不差。 现在不像过江那会儿，大家都蒙着，打糊涂仗。那个时候咱还能占点便宜。现在可不能指望着老美再犯轻敌的老毛病了。
咱就干吧。当面锣对面鼓，就不信干不过他们。干什么干啊？你们俩听好了啊，这些暗哨是全连的眼睛，是最后一道保险锁，千万不能马虎，听见没有？咱一排都是老兵，你放心。还剩多少铁丝网？命令，把村子周围给我围一圈，多设点半雷。去吧。是。抗大还教这个？陕北高原上面没有煤，也没有汽油，家家烧火做饭都得靠柴火。这些活计只要不行军作战，人人都得会做，不光我会，八爹也会。原先听说你们官兵一致，我还以为只是穿衣服一样的。不稀奇，八爹不光会劈柴，种地也是一把好手。伺候庄稼、种瓜、种菜，拿起来就干，干得比谁都好。边区有一年搞种菜比赛，他还拿过第2名呢。第2名，第1名谁啊？周总司令。谁？同志们，加把劲儿啊！哎。谁呀你？哎呦，咋的了？网子呢？扔了。你再给我说一遍。不是那玩意儿死不是铁凤，人老没用车了，咱们扛着翻山越岭又不方便，我扔了。谁让你扔的？谁让你扔的？连长让扔的。出发的时候，连长说多清楚啊，人说轻装上阵，轻装上阵，粮食都只带几天的份儿。不是，我带铁蒺藜干啥呀？咋的了？你急的呢？你咋不把那宝贝罐头给我轻装了呢？别老拿我罐头开玩笑。多大点事儿啊？是不是连长又要了？这事你先别慌啊。不是，咱们排不是没带吗？人3排带了，啊。滚！还。小心点别扎着。死沉死沉的。排长，这一排长纯粹欺负人啊！他凭什么给咱下命令？他也是排长，你也是排长。他一句话，咱们就颠颠的上赶着，又出东西又出力，连个客气话都没有。你瞅臭鲶鱼那个臭德行！要不是他们一般把东西扔了，哪有今天这出？弄得他反倒像是立了头等功似的。东西都搬来了？没呢，还有一批。全都搬过来，外布置2道，中间挖条沟。就带几个钟点，至于吗？咱们费了那么大劲把他们拉过来，让一班自己去扛。眼见天就要黑了，咱们现在不是安全地带，多一道防线就多一道保险，快点。那次呀，我都以为我挺不过去了，当时伤得不重，就是怕发炎。后来啊，我们排长看了看我，让瞎子给我找药，找一种叫黄胺的，就是一种消炎药。哎，你们排长原先是我们队长。不是，哎呀，我记岔劈了。我们那排长不是现在的排长。我们那排长啊，这当时受伤了，所以3湾姐才当了我们的排长。是3排长？对，就是现在的3排长。哎，别说啊，你俩还挺像的。他是那边的人，
你俩都会说洋文，都那么洋气。当汉奸的人才会说洋文。我不准你那么说我们排长。我们排长才不是汉奸呢，我们排长是战斗英雄，他干倒过3辆坦克呢，怎么就成汉奸了？又没人逼你说。我不是这。你别在意，他是冲我。不是冲你，更不是冲你们排长。当时我们晚上睡不着，我们又是一群胆大包天的孩子，大晚上趁着老师们都睡了，就翻墙头爬出去，沿着山路疯跑，一直跑到杨家岭上头去玩。陕北没有电灯，一到晚上到处都是黑漆漆的，只有杨家岭上彻夜亮着灯。没人管你们？有啊，保育院的老师们对我们都很好，只不过晚上累了，睡得迟，我们就跑出去了。我年纪最大，兰兰比我小1岁。哼，这2个小姑娘。兰兰可不是小姑娘，她是男孩子。你别打岔，我没说完呢。你说。我们夜里跑出去，跑到杨家岭上去疯跑、捉迷藏，烤白天藏起来的苞米，那可是杨家岭。警卫团的暗哨其实早就发现我们了，但不是敌情，就没有管。后来是中央管理处的人接到电话，才把我们抓回去。挨训了？才没有。后来我们去了书记处的会议室吃烤红薯，直到保育院的凌院长亲自过来接我们。其实我们排长真跟你挺像的，他会吹口琴，你会吹喇叭。那不是喇叭，那是小号。小号？这是小号啊！哎，这吹起来比喇叭好听多了吧？你看啊，这个是号嘴儿，这个是号管，这个是调音器，这个小号呢，它有很多种音调。像我现在吹的这个是降 B， 如果我要跟钢琴一起合作的话，那我就要升2个大调。回去以后你能教我吗？可以啊，但是小号吧，它学起来没那么容易。你首先得练气，然后呢，我教你认谱子。回头呀，我再教你几句英语单词。啊，行。我们还能回去吗？回得去，当然回得去了。我以后得让我们排长叫我杨文，你得叫我小浩。哦。你说你爷爷中了秀才，然后呢？不是秀才啊，是光绪30年，甲辰科进士。过了1年以后啊，朝廷废了科举，他们那一科是最后一科，真正是受任官的，只有那么少数几个人，都是西学学得好的。我爷爷在北京待了2年，对时局彻底失了望，就回了四川。当时有些人在成都发起了游学预备学堂事务，他也报了名，但是他并不是为了出国游学，只是为了看看西学到底是什么样的精深学问。后来呢？乱世求学，哪有那么容易啊？咽不下这口气罢了。我爷爷在学堂学了几年，西学没弄明白，倒是因为他的国学底子厚，被学堂看中，当起了教书先生。直到保路运动爆发，
他跟他的同学、同事都上了街，参加了保路同志会，被赵尔丰的兵用枪把把锁骨都打断了，到现在肩膀上还有个坑呢。那算起来，也是老革命了。他对革命2个字是深恶痛绝的。我父亲当年要离家到广东考军校，被他关进祠堂里面抽了20大鞭，之后给我父亲定了门亲事，就是我母亲。当时就在我父亲的婚宴上，当众立了家训，成家之后不得踏出家门半步，除非生个1儿半女，否则不会让他走的。你父亲离开后去了哪里呀？先是上海，报考了无线电学校，后来就有好多警察来家里面找人。我和我娘才知道我父亲他出了事儿。我7岁那年，他突然捎了一封信回来，说是和一个姓李的先生去了东北，他死在了老爷岭。日本人砍掉了他的头。46年我去过牡丹江，曾经去找过他的坟，可惜无论我怎么找都没能找到。所以高考后我报名参军。我爷爷虽然心里不愿意，嘴上终归没说什么。怎么了？接着说。这什么呀？伞兵？就是伞兵。之前俘虏那个算吗？那个是飞行员，属于空军。美军的伞兵属于陆军序列。确实是陆军，郭汉江之前发的册子上写着呢。美军的伞兵又称空降兵，其实就是用飞机投送的步兵，以连为基本建制。一架 C-47运输机可以运输一个排，3架运输一个连，向指定地点投送一个团的作战需要30架飞机。那刚才飞过去的，是送伞兵的飞机吗？应该是。有多少架？从声音上判断，应该是1到3架。能干什么呢？一个排，不是，最多一个连，还坐飞机来，想干啥？战略层面的空降作战，投送兵力至少是一个团，但投送的地点应该是我军的后方，交通要道，投送应该是一个排或者是一个连，而且是交战的区域，那只有一个可能：特种作战。特种作战就是以小队的方式对目标进行干扰和攻击，属于战术层面的空降作战，有点像游击战。这老美是想学咱们。我想明白了，估计是咱们今天早上伏击了运输补给的军力，敌人觉得这个区域不安全，猜测有咱们的小部队在这边前去活动，就把这个伞兵派来了。小宝，集合1排，搜山。是，全体集合。我觉得黑着天未必能找到人。能不能找到，找了才知道。连也好，排也罢，总不能放着不管让人打过来。就算是真有，那不管是一个连还是一个排，那得多少人？从那么高的地方跳下来，谁知道飘到哪儿？总不能说一个排捆在一起往下跳吧？你懂啥？醒醒，排长，嘘，快点，把大家叫醒。出啥事儿啊？快！起来，起来，起来，起来！集合了，集合了，起来！醒醒，起来，起来！集合，集合，快！集合，集合！起来了，快醒醒，醒醒，快快起来！集合！哎，班长，班长，又出啥事啊？废什么话！排长命令，2排集合，快！集合，快！排长，排长，快从村子后面撤出！是。不要走门，走这边。好，走。走，快！以战斗小组为单位，迅速撤离村子，注意阵型，不要掉队，不要密集。
连长，人齐了。警戒哨报告情况了吗？派人去问了，还没回来。还没回来。我去看看。散开！不走！快走！步子快，走！快！辽阔的城，起潮战迎风，青春似火，热血歌声，纵横沙场的旋律，那是凯旋的冲锋。排长，我带人进去搜一下。你熟悉地形吗？守卫在，满山搬来。是大头！停止射击！200米达警戒，清点伤亡人数。排长，枪声停了。8班向2翼放出警戒哨，7班、9班准备射击。机枪和掷弹头设置在那里。是。大成，什么情况？排长，这台报告伤亡，1班4个，3死1伤，2班7个，4死3伤，3班4个，2死2伤。大坤子，大坤子咋了？没了。赵和刚才就建议立刻撤出村子，转移。转移个屁！大成，听我的，咱们从这儿撤出去。5分钟不到，连个人毛都没看着，就伤亡了16个人。2排、3排部署阵地，1排能动换的跟我走，老子倒要见识见识，这个反兵到底是长了3只眼睛还是6只手？走！到底啥毛病？中了没有？命还真大。啥意思？擦破9块皮，连轻伤都算不上。这不是你的血。站住！你要去哪儿？找连长跟天放。你去找2排长，看看2排的情况。我是1排的兵，那你就不是4连的兵吗？行，我服从命令。
告诉赵和，不要擅自行动，听候命令。不管发现啥，都留点神，别轻易去动。不许给我！石头，背他回去。是。走。这伙子老美有点邪乎，大家一定要倍加小心。是一班长。谁都不许开枪。是莫辛纳甘，咱们的人。3排交上火了。追着上街！去，找人去看看一班长。其他的人，跟我进去看看。给我一支波波沙。 鞍山海城，班长，没事吧？没事。你呢？我也没事。娘的，这帮鬼子邪了门了。
看出啥来了？怎么样？没中枪吧？中了，吓死我了。可惜了，应该还能是。军衔最高的是个中士，看着人好像不太多呀。也可能是还没完成全建制集结。齐班长，按照原先的命令，封锁树林边缘，任何对不上口令的都可以开枪射击。是。其他的人，跟我进去看看，注意四周，跟紧我。凡是我脚没有踩过的地方，尽量不要去碰。参谋长，我和指导员汇报一下情况。栓子，活着岗位上。他受伤了。隐蔽！口令！还是山？还行。三排在树林边缘布置了阵地，他们从侧翼进攻，被打了回来，打了4个，伤了1个。他们往哪边撤了？他们有迫击炮，按照正常来说，不应该背着弹药箱到处乱跑，埋藏弹药的地方不应该超过300米。卫生员，处理伤口。好，坚持住。来个人帮忙。姚热莲，哟，清理伤口。好，陆立新，过来。按着他的手，按着他的手。人渣，没大事，你这个就是稍微大一点的口子，只要扛过了发烧和感染这一关，不出1个月，我保证你活蹦乱跳的。卫生员，有，快过来！来2个人。袁平，你给我过来。陪他说说话吧，让他睡得舒服点。失血过多，血压太低了，现在没处给他输血去。
就是这儿了。人呢？应该离开不超过10分钟。哎，对了，连长呢？我刚进来的时候在一块儿，后来走散了。夜间作战，地形不熟，敌情也不明，按理说不应该贸然进来的。连长，我不知道，我踩空了，我应该是跟着连上去找一下那个，找一下卫生员，对，卫生员。醒过来，我就在坑里挖出来，连上就看着我。谁那有纱布？一动不动的看着我。纱布，纱布，我让你的纱布，纱布，纱布，掉下去了，我掉下去了，然后我就晕了，我醒过来，连上就在那坐着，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连上没事，连上就在那坐着，没事。他不看着我，我什么都不知道。一侧平滑整齐，一侧参差，应该是伞兵刀造成的。敌人到底是什么人？从臂章上来看，应该是第11空降师的187伞兵团。兵力？从战斗情况来讲，来的应该是一个排。依据，如果来的是一个连，咱们现在就都躺这儿了。当然，也有可能是降落的区域太广，来不及完成集结。不过今年是满月，又没有风，按理说降落扩散的区域应该不会超过3公里。就算一开始没有集结起来，现在也该完成集结了。大骗子！我就是个骗子！
小何，跟我来。下一步怎么干？有什么建议？这种独立执行特种任务的伞兵，应该会配合独立电台。明天天一亮，轰炸机就会来轰炸这个村子。他们会通过电台，随时通报我们的位置。从天亮开始，不管我们走到哪里，美军的飞机还有地面部队就会跟到哪里。大坤子，你这家伙的，给连长打前站，心里有点数。这受这么大罪，你看现在成啥德行？不吃点体力能好？今儿这条鱼太吃不进去，不是？木头，他老家搁哪来的？公主岭。你去过没？没。回头去一趟，咱得认认弯。这支美军的侦察队行动速度很快，熟悉密林深山的作战。我们人数多，又带着伤兵，行动起来肯定要比他们慢。他们不用打，只要远远地盯着我们，像一贴狗皮膏药贴着我们。接下来我们就都不太平。天上有他们的飞机，地面上会有拦截，坦克、装甲车，他们要什么有什么。这么走下去，不用2天，咱们的人就死光了。为什么要走？把他们杀光了之后再走，走到安生，走得干净。等一下。这个时候是意气用事的时候吗？刚才那一仗，你们一排牺牲了17个人，重伤4个，还把连长搭进去了。你们只剩下了10几个人，怎么打？你排长职务虽然免了，可事儿你该管还得管，不能撂挑子。你是老战士、老党员，这种事儿就不用我再盯着了。不，好好站岗。是。大成哥，你好好睡。这些东西归我了。1排没人，2排、3排、机炮排基本没有任何的损失。其实天放说的道理是对的，与其被这个膏药贴的难受，还不如我们自己动手把它撕下来。现在的问题是，就算我们想跟他们拼个你死我活，得看他们愿不愿意。如果按一个排来计算的话，一部电台需要2个人，1门迫击炮也需要2个人。敌人死了5个，受伤的只有1个，一个伤员最少有2个人照顾。那么现在敌人至少有11个人不能随时机动。按照一个排36个人计算的话，那么现在我们面对的敌人是25个，
我们现在上上下下至少应该有90个人。你们都是打过游击战的，应该清楚，这种时候人数多并没有什么用。换作是我们的话，如果还有26个人，一定会发起攻击。但这不是美军的作战原则。那是什么作战原则？尽量集中火力，而不是集中人力。他们火力本来就不强。刚才在交战当中出现过 M1步枪、黄油枪、迫击炮，但没有出现机枪。美军伞兵不配机枪吗？当然会配了。勃朗宁.30是美军的标配，他们之所以不用，我想，不是不想用，而是因为一些特殊的原因，不能用。啥原因？枪坏了？也有可能是在降落的过程中摔坏了。所以对于美军来说，火力处于绝对劣势的情况下发起正面进攻，是非常不明智的选择。为什么？因为不值得。美军的优势是强大的低空火力，拿步枪和我们互射是效率最低的战术。能用子弹、炮弹解决的问题，为什么非要用人力来解决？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我这不是做球，我也不想冒险，要确保主力部队安全撤离，这个险就不得不冒。全连按照原定计划撤离，留一支小分队拖住敌人。一排留下，我带队。不行，这场仗不好打。这帮玩意儿真挺难弄的。一排就剩一个班了。咱们这些个人得看人家的脸色。一排一共还剩下11个人，对方有25个人，就算是伏击作战，也不可能拖多长时间。指导员，你现在是代理连长，是全连的主心骨。连长没了，你现在要留下来。你告诉我，谁带全连撤离？如果你还知道我是连长，就不要再质疑我的命令。现在是在开会，不是在最后下达命令。2排、3排、机炮排建制完整，我们现在应该做的是保存有生力量。1排是整个4连的老底子，这件事就应该交给1排去做。我再重申一遍，留一个小分队打阻击是为了迟滞敌人，你不合适，明白吗？明白。那2位啊，我插句话，其实阻击是没有用的。如果美军这支小分队目标明确是我们的话，不管我们派多少人打阻击，他们都会跟着我们大部队。说句不好听的，他们完全可以通过电台派来2个飞机编队，一个轰炸阻击阵地，一个轰炸我们连主力。那什么有用？现在我们要抓住重点。现在美军的这支小分队，对我们最大的威胁，不是人员，电台。没错。破坏电台，所以人数一定不能多，留下来的人个个都要有用。那你告诉我，什么样的人才算有用？枪法好，擅长远距离射杀的，擅长野外伪装，懂英文的。5个人太少了，你再考虑下。人数多不利于隐蔽，袭扰作战，作战人员的配合才是最重要的。记住，等我们隐蔽好了，撤回所有的暗哨，全连立刻出发，向北走。小心点。真没了，本来仨打漏一个，不让你给吃了吗？一个就够了。少废话。3姑娘，遇到事儿机灵点。替我照顾好2排的人。
记住，你的命是我的。一定活着回来。你没事吧？怎么这么晚？从认识你到现在，你这是第一次主动要求出任务。凡事总有第一次。他们走了，该行动了。木头，走。一排这次伤亡太大，军心士气你要多留心，让鲶鱼断后，不要有人掉队。是。情况怎么样？这里和村子之间没有开过地阻隔，是最安全的通道。这一区域我和3班负责，木头负责我们的侧翼。明白。魏红和沈平去制高点，找一个能看到村子的位置，监视敌军大队。行动。明白。3班，当心点。俺们家有种糖，苞米做的老甜了。哎，我跟你说，舔一口你都能美半天。那做糖的师傅是祖传的手艺。那时候日本子没来的时候，那大帅府的人年年来我们这儿买糖，一买几十斤。哪天给你整点啊？怎么了？咋的了？来，扎脚了？我肚子不太舒服。你拉肚子了？他来例假了。啊？我去处理一下，几分钟就好。哎，这。这啥情况啊？这咋去那么长时间呀？啊？女人嘛，就是麻烦事多。我去看看。哎，我跟你去。干啥呀？你去干嘛？3下，2长1短，也是3下，2长1短。他们要上来了，注意点。团长，怎么回事？这女同志方面的，咱也不好催啊。不知道打报告啊？跟上啊！啊，走。
加快速度，注意脚下不要摔跤，快，快！长河，几万血人吧？不少。高进，8班人齐吗？齐了。7班、8班都齐了。6班呢？到底在哪儿啊？啥情况？哎，亮子呢？和班长在一块儿呢。那你班长呢？小二姑去哪儿了？回去找他们了，应该一会儿就上来了吧。 Can you fix it? The wind was too strong when we landed. We lost the gear part. Got to find it to fix this. Keep in contact with War to let them. Stay alert! There's no one here. No Chinese, no Koreans. Philip found some clothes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village. Korean women's clothes. They run away in a hurry. They should not be fast. We might be able to cross it. We might be able. They're not our objective. The Chinese left in order. They took their wounded. So, they won't be very fast. But they will be able to cross the road before sunrise. 背电台的不在里面。 No, the machine gun needs to be fixed. We stay here. Tell Lei to take the high ground for the signal. Have them ready to tell General Bryan our position. Request us they put a barricade on the road before the 这里的地 sunrise. 形会阻碍无线电的传播，他们得找个消耗好的地方。 I need you to plant landmines everywhere we're not patrolling. Copy? Yeah, copy. They will follow the trail the patroller left us. Dismissed.
我去那边看看，你待在这儿，原地警戒。我怎么警戒？看见活动的东西漏火，知道不？那我要打了自己人怎么办？你废话怎么那么多呢？天快亮了，你注意安全。那您小心点儿。真是长能耐了啊！想娶媳妇儿，等回去再说吧。你要没了，你妈谁养啊？用不着你操心，用不着我操心，我在这儿操碎心了。告诉你啊，这不安全，赶紧转移。干嘛去？我找班长去。那润莲也没有回来。回了火吗？趴下，散开！你。Coming. Headquarters coming. Will there be any Air Force backup lost?
什么情况？娘子，在树林里，掩护我！